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在这边为各位做本周的一个台股盘势分析哦。那首先我们看到这个加权指数部分，近期随着美股开始止跌回稳哦，也带动台股有再重新创下一个波段新高。那只是我们观察最近的一个成交量，随着指数创高，成交金额这个整个成交量并没有随之放大，显示目前整个市场的一个信心并还没有明显的恢复，尤其在上周经历这个葡萄牙银行的一个债务危机的一个利空冲击之下呢，目前普遍投资人还是处于观望的状况，所以就整个成交量来讲的话是比较无法有效突破，但是以目前台股的一个技术面来看的话，它还是维持一个强势整理的一个格局。你可以发现，就算有利空的一个测试，它只有一片黑 K 之后，隔天就马上就开始重新挑战新高。显见目前来讲的话，台股应该还可以维持在这个月线之上的一个持续的一个强势格局。因此，就操作上来讲的话，也不用太过的一个悲观。就算短线有一个拉回的一个情况，还是可以再做一个进场承接的一个动作。那相较这个加权指数持续创高，柜买指数最近是比较弱一点，因为先前有提到，在整个资金持续流入中大型股之下呢，这个小型股会有一个资金的一个排挤效应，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近期柜买指数是持续在一个横盘整理，甚至在上周利空测试的时候，它是率先回测季线位置。但是我们可以发现，在本周1、2，它也在季线位置有出现止跌，开始慢慢缓步走强。但是我们发现成交量一样还是没有放大，显见下杀有量，反弹无量，这是比较偏向一个弱势的一个反弹。或许可能本周最快本周，最慢下周可能会在一个拉回重新回测季线支撑的一个动作，但是以目前整个台股还是维持多头格局来讲的话，拉回都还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承接点。那就法人的一个最近的筹码变化可以发现，这个外资有一个最近开始有翻空的一个动作，不仅在现货它的买超缩小，甚至在期货我可以发现，它今天是多单大减了4445口，那未平仓也是近期首次转为空单流仓的一个情况显见目前这个外资的一个态度来讲的话是比较偏向中立毕竟指数已经来到9500点了，可能在这个指数在上涨是相对有限，所以就他们的一个期货布局来讲的话，目前是比较中性的，所以我们接下来留意空单是否会再持续增加，也或者这个空单流仓只是短期的情况。那如果它持续增加，可能会增添空单持续增加，可能会增添台股的一个回档压力。但是如果它这个未平仓的一个口数大概都是正负5000口以内的话，可能就是比较对于指数的影响就没那么的大。主要还是要看看外资的一个操作。那就外资最近的操作，明显是有开始卖电子去拉金融股的一个情况。当然有人会解读为是拉东出西，来掩盖它真正要出货的一个事实。但是其实以目前来看的话，外资还是认为台股在亚股中是相对便宜的，所以短期他们应该不会有那么快获利出场的一个动作。所以我认为在这个年底选举前，外资还是会持续做台股的。那就这是8大光谱券商近期的一个买卖超情况，我们可以发现除了今天有稍微转卖之外呢，在前8个交易日8大光谱券商是持续买超这是很少见说在指数来到一个相对高档位置，光谱券商会持续买超的一个情况显见政府的一个
做多心态是非常的明显。除了说有护盘的动作之外呢，也许他们也认为目前这个位置还不是相对高档，未来还有比较大的上涨空间，他们才敢在这个位置做一个买超动作。我们可以发现，上一次连续买超位置是在今年初指数有回档的一个位置，它有做一个连续性的承接，之后就很少就没有再出现连续性的承接，直到最近又有再出连8买，所以就政府心态可以发现它也是持续做多了。那你可预期接下来可能还会有一些政策利多陆续释出所以就整个操作心态来讲的话，投资人还是可以偏多来做一个操作。那本周的一个重点依然还是围绕在美股的一个财报月的一个重点那就先前有提到在美国铝业公布财报之后它有激励它的股价有持续来创高那接下来我们看到英特尔还有交生这些的一个财报都还表现不错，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在近期这几个主要重要个股财报公布之后，美股还是有持续上攻的一个表现显现。目前在整个财报比较偏多的一个激励之下呢，美股应该还不会有那么太大的一个回档风险。那以接下来7月16号、7月17号预估，像IBM 也或者是奇异来看的话，它的一个获利是季增，不仅是季增也是年增，所以可预期在财报公布之后，股价应该会有一个向上反应的一个表现，连带对于整个美股指数当然会有一个推升的一个效果。那刚好提到在美国铝业公布财报之后呢，我们可以发现它股价持续连续向上的喷出。那显见在公布这个比较数字相对漂亮的一个财报之后呢，股价会是有机会持续向上的来做一个反应。所以就刚刚的一个表格来看的话，接下来会公布财报的个股呢，普遍还是不管是季增或年增，普遍都还是有呈现成长的，所以可预期接下来他们的股价应该都是会向上反应，所以短线美股应该还会持续走强，连带台股应该会有一个同步走高的一个情况。那在美国铝业创高的一个情况之下呢，也会带动资金去寻找跟它相关的一个概念股。那就国内部分其实上礼拜有介绍过，就是被借壳转做这个铝锭的相关产品的一个每个股价最近也有开始向上反应。这是那近期虽然有一个震荡整理，但因为它7月有新产品会开始出货，那有机会带动7月营收可以有一个创高的表现。那近期股价在这边震荡整理，那我预期是与月均线收敛之后呢，就有机会再向上来走高，很像前一波收敛到季线位置这个情况。所以短线有兴趣的投资人可以趁着短线在做一个震荡整理的时候，做一个进场布局的一个动作。那另外近期美股有创高的则是苹果股价，它昨日是在创分割后的一个新高，连带我们可以发现最近整个苹概股还是资金的一个追逐的一个焦点。那最近资金明显是转向组装厂鸿海的一个情况。那毕竟在不管是股王大立光，也或者是全职龙头台积电已经涨多之下呢，资金开始转向股价基期相对较低的一个鸿海来做一个进驻。那当然，它明年还会开始帮这个 Tesla 组装代工，所以预期它的一个市场愿意给它的一个本益比会开始上修，所以短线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鸿海，甚至鸿海集团的一个里面的一个子公司，毕竟在母以子这个富爸爸效应之下呢，我相信它的子公司应该都会有一个营运都有不错的一个表现。那今天股价刚转强的一个苹果概念股则是6185的微笑，那
它是今年首次被列入苹果供应链名单的一个个股哦。那主要是因为苹果最近有重新分配它的一个供应链的一个比重，那它是获得提高比重的一家厂商，所以也激励它近期股价有开始慢慢走强，尤其外资也开始看好它未来的营运表现。预期随着它营收开始走高，可能股价应该有机会复制前一波横盘整理后的一个连续飙涨的一个表现，投资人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那先前一直介绍说这个生技业的一个概念股哦，那最近我们可以发现整个族群的一个多头性指标是转向4130的建雅，我们可以发现在6月中旬开始，它股价有做一个持续飙涨的一个表现，那最近还是在持续在攻高，当然是有助吸引整个资金往这个族群来做一个靠拢的一个机会，尤其7月22号，这个台湾生技展就要召开，势必在一个题材利多激励之下呢，整个族群应该会有一个庆祝行情，所以投资人可以开始留意最近在整理的一个生技股，另外也可以留意这个有一个并购题材的这个1795的美食，那其实它的一个并购案，其实在先前就已经发生了，只是因为在它的一个这个并购案一直卡关在投审会的部分，迟迟无法通过，所以股价没有太强势的一个表现。那以目前来了解的情况来讲的话，是最快有机会在本月底或者是下月初顺利通过。那通过后大概1到2个月，它就可以开始认列原本这个美商子公司的一个营收，而且它是回溯到今年年初，所以营收会有非常大的一个成长表现。所以可预期在公布通过之后呢，股价应该会有一个庆祝行情。那投资人也可以在近期股价整理的时候做一个进场布局，或许未来应该有一个不错的一个获利空间。那以上是这边为各位做的一个投资分析，预祝投资人在本周操作顺利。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